焊丝的时候，这个钨针要伸出陶瓷嘴3至5毫米，钨针要放到焊丝正前方1毫米的距离，这样就形成一个焊点，顺着第一个焊点的尾部往下走，一个焊点压不上一个焊点的尾部。如果打到焊丝的正上方的话，这样就会起球，融化不了这个焊丝。在焊这个过程中，如果出现这种情况焊不住的话，那说明这个钨针距离板材太远了，这个钨针要距离板材控制在1毫米之内，这样就会形成焊点。Quite some time now, just to see you again. And I've been counting days to get away. 冷焊金融焊丝的时候，这个钨针一定要放到焊丝正前方1毫米的距离，这样形成一个焊点，顺着这个焊点的尾部往下走，一个焊点压不上一个焊点的尾部。如果打到焊丝正上方的话，这样就会起球，融化不了这个焊丝。Got millions of reasons to let it all go. Hope we're not too broken. I know I'm not always strong, and I've been counting days to get away, to see you again.焊就可以，一个焊点摞着一个焊点的尾部，可以不用焊得那么密，但是一定要注意好这个钨针尖与板材的距离。